书，大姐恢复的很快呀，啊。好啊，各位观众，大家好啊！又来到了我们这个今晚的，这个每周日晚的时事漫谈的华语节目啊。我是澳洲雪梨的张小刚，今晚呢还是由我来主持。啊，先介绍一下我们今天参加这个主讲的各位嘉宾啊。首先第一位呢是来自香港的这个林松博士啊，他也是一个资深媒体人在一直就是在澳洲哈、啊、做个主持了很多华语节目。其实我们今天的这个节目呢，本来也是他最早由他来主持的啊，不过他后来专心做粤语的哈、啊，这个我们就是这个华语节目呢，他就比较少来。但今天呢又回来了，不过他呢就是最近呢刚刚做了眼部的手术啊，这个可能呢这个身体呢其实可能不能坚持很久，那么就说他可能会提前出去。那先请这个林老师跟大家打个招呼。嗨，哎，大家好。大家好，很久没有见大家哈，就是因为我刚刚也做了这个手术，其实我在之前5天我要躺坐的，那么呢今天才可以，所以但是我之前呢已经做了另外一个节目的1个小时了，所以今天我就是简单的说几句话吧哈，那就好，先谢谢大家，现在每人轮流介绍是吗？啊，小刚。对对对，很好的，嗯。然后第二位嘉宾呢是这个台湾政治大学的这个李有谭教授啊，李教授刚才也跟大家打嗨，了大招家呼好，大家好。了。还有就是这个中国大陆背景的哈，这个澳洲雪梨科技大学的冯宗义教授啊，冯老师。各位同仁好，大家好。还有一位是也是在台湾的啊，这个中央大学的曾建元教授，曾老师你好。小刚兄，还有各位新晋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还有就是这个，也是台湾背景的哈，一个资深媒体人士，这个苏世英老师哈，苏老师也经常是主持我们这个节目，苏大姐跟大家打个招呼。好，这个主持人好，大家好。这个过去一周呢，其实发生了很多哈，引起不少的这个两岸以至全球共同热议的新闻。那么一个就是今天刚刚发生的一个新闻，就是中共的一个高空间谍气球，携带着有3个大巴尺寸的这个吊舱啊，装满这个仪器设备进入了美国，先经过阿拉斯加，然后呢进入加拿大，再进入美国的本土，然后在呢孟大拿州的核导弹发射井所在的地方游荡。那么加拿大和美国呢，先后对中共提出了抗议。那么拜登总统呢，更是直接取消了原定于今天或者明天啊，这个这个访问这个中国的这个国务卿，美国国务卿啊，这个布林肯对中国的这个访问。那么中共呢，则辩称呢，它这是一个民用的科研气球，因为不足够足足这个足够的可操控性。所以呢，在太平洋的这个西风带的不可抗拒力的作用下啊，这非自主的漂流到的这个美国，所以有很多网友笑称哈，它这个是流浪气球，因为刚刚现在有个电影嘛，在中国热拍的哈，流浪地球的流浪气球。那么美国今天呢，在这个气球离开了人口稠密的地陆这个陆地之后呢，然后已经用飞机还有那个A-22战斗机，把它击落在美国在大西洋的领海之内啊，而且正在打捞这个上面的设备，估计现在也差不多打捞出来了哈。那么与此同时呢，美国还宣布在南美上空也有中共这样的一个间谍气球在游荡，而且在过去几年里边哈，最近还说了个有第三个气球啊，但是在过去几年里其实有过多次类似这种事件。就我个人的感觉哈，这是中共呢在为台海战争中的中美军事冲突进行准备啊，因为在二战时期呢，大家可能知道历史的话，日本曾经利用这个西风带向美国发送了9000多用纸做的这个氢气气球炸弹，当然造成的损失很少哈，就是造成了这个大概6名美国平民的死亡，那么造成一小的火灾，就是作用虽然不大哈，但是确实是有一定的，还是有一定的威胁。那么中共在当前做这个作用，做这个此举呢，我的个人看法可以兼有收集军事方面的情报，这个监测这个气球武器的可行性，以及呢向美国民众以及官方呢释放一种威胁的多重
多层的这个目的。因为这个现在确实呢，就是说因为台海的危机，那么中美发生的冲突呢，这个可能性是越来越大。最近还有一个新闻，就是美国中央情报局的局长威廉·波恩斯呢，他在这个乔治大学演致辞的时候透露，根据美国这个收集的情报评估，习近平已经下令中共军队做好在2027年前武力拿下台湾的准备。美国的这方面的这个情报能力大家是毋庸置疑的哈，就像一年以前，整整一年以前，俄罗斯这个侵略这个入侵这个乌克兰，美国就事先做了警告，而时间相当的准确啊。那么中情局的这个爆料对我来说当然毫不意外了，因为这个虽然在具体时间上来讲我没有这种能力去做这准确的这个预告，但是呢这几年以来，特别是2017年以来中共十九大的时候，我一直在判断习近平在任内会任内必然要发动对台湾的这个侵台的战争，因为他要树立他能够比肩毛泽东的这个形象。那么虽然这个一年前的普京啊以大欺小去这个入侵乌克兰，结果打到灰头土脸，那对习近平来讲他会有所警示啊，他也会去观看这个俄罗斯的失误啊，然后在这个基础上呢，他但是仍然会坚持以武力攻台来建立他的这种历史地位这种野心，他不会放弃的啊。那么从去年十二月到今年一月这两个月里边呢，叫一个多月吧，中共在大陆的各个省，从县一级、市一级到省一级，普遍建立了国防动员办公室。这个新闻大家可能新闻照片都可以看到，在我看来，这实际就在为启动战争前进行全面战争动员做准备。所以这两个事件我觉得是有一定联系，不知道各位嘉宾是怎么看哈，大家请待会请大家嘉宾进行分析。那么还有一个在大陆呢比较热烈评论的呢，就是这个胡鑫宇案。在大陆江西省的上饶市前山县致远中学的一个学生胡鑫宇，在去年10月14日在封闭管理的校园里边躲过无处不在无死角的这种监控镜头，然后呢离奇失踪。由于大陆境内的频繁发生这个儿童拐卖、青少年失踪、人口贩卖啊，然后非法器官移植等现象，所以呢这个事件呢引起了社会的广泛的关注和猜测。中共官方呢开始的时候宣布高，因为大家都这么关心，所以他呢就是也宣布高度重视，组成了由省市县联合公安的这个专班处理，数千人大规模的进行地毯式的搜索，动用了警犬、热成像仪等等，但是一无所获。然而在106天后的今年的这个1月28号，就上一个多星期前，突然发现在离这个学校仅仅一二两百米之外的一个同样布满监控的一个这个储备粮仓，国家级储备粮仓里边发现他的遗体，说是用两根鞋带掉在五米高的这个围墙上，长出一个树上。那么这个遗体发现了仅仅六天，当局就宣布呢这个胡鑫宇是自杀。这个结论引起呢这个网民强烈的不满，广泛的这个批评。那么甚至有人翻出在去年十一二月就有人发布的一些网贴预言当局必然是在今年的一月底和二月初会这个就学校开学的前夕会宣布找到遗体和最后判定是这个自杀结果，就跟这个网友的预测非常的不知道是巧合还是什么原因那么联系到呢这个去年年初发生的这个铁线雨的事件，当局也是不断的发一些这个公告从事镇里面发，然后县里面发，但是都是不断的被否定原来的公告，说是开始说不是被拐卖的，后来又说是拐卖的等等所以呢从这个事件，现在从这个铁线女事件也好，到这个胡鑫宇事件也好，都一再的说明了中共官方的公信力完全丧失。不知道大家对这个方法怎么看现在我就请呢各位嘉宾呢对就是说这个星期发的新闻进行一些分析。当然你们可以挑一个话题，不需要说把这所有的话题都进行这个阐述那么我们先请呢这个林松博士他是这个西南威尔士大学的这个政治学博士林松博士，请您来分析一下过去一周发现的这些新闻。
好，谢谢小刚哈，我就先就是谈这个气球的问题吧哈，因为这个气球呢，中共说是一个民间的气球啊，只是在中国大陆来说呢，一个民间的有没有这个可能啊，去发展这样的气球，然后呢，从中国大陆飘到这个美国这么远呢，这个是不可能的，是肯定不可能的，一定呢就是中共。他就是这个中共才允许才有这个能力啊去做这个事情了，所以这个事情是很不简单的。但是美国方面呢，就是哎，为什么就是让他从这个西岸飘到东岸，然后就是这么久长时间，已经两三天的时间才把它发射这个导弹把它击落呢？那么美国呢，就是公开说是因为。担心如果很早把它击落呢，就可能那个碎片会飘到那个陆地，可能伤害到陆地上的人啊。其实另外呢，我想起的就是好多年前，我曾经看过呢，有一个美国的电影，就是好像是那个叫 Batman 的，就是蝙蝠侠。那个所谓的他们说那个。那些就是最弱的势力，他们可能就是制造一个很大的气球，就是像现在的气球，就是把一些病毒，就是到一个利用放到那个气球上面，飘到一个美国的一个大城市，然后呢就在那个大城市的上空就是爆炸，令那些病毒呢散播到那个。城市的就是危害那个人间，所以大家都知道，2019年那个武汉那个病毒了。那现在就是美国方面不知道那个气球到底放了什么东西在上面，所以现在呢，那个美国就是让那个气球飘到那个出海，在海面上面才把它击落。所以这个呢，美国这个做法是很好的，它是顾及到那个时机。不应该在陆地上面把它击落，然后呢是等的，它飘到那个海上才把它击落，这个是比较安全的做法，因为不知道它携带了一些什么东西在那个气球上面，所以这个是比较安全的。另外呢，我跟那个中国大陆的很多老朋友了都有联系的，我很注意他们的反应，他们呢有一些是搞笑的，说哎，现在那个。是不是中共就是放了那个气球在美国大陆上面？就是因为刚刚是元宵节，那个农历15是元宵节，就是祝美国人民元宵节快乐，就是很搞笑的了哈。那么呢，其实另外呢，我看了一个笑话，我简单一点说了，就是他们说开始遇这个球就是乒乓球，然后呢。终结于这个球，这个球就是现在的气球。为什么有这个说法呢？因为中共我不说中国了，是说中共啊。中共跟这个美国的关系，就是1972年、73年的时候开始了。那个时候呢，就是中共利用那个乒乓外交打那个乒乓球，就是送了那个乒乓球队伍去跟美国去进行那个比赛啊。那之前那个美国只是承认中华民国政府是中国的唯一的合法政府，中共是一个我们那个时候说是共匪，是共匪，是就是他们不是真正的一个政府了。所以呢，那个时候呢，中共为了打破这个外交，他们就用这个乒乓外交，跟美国队的乒乓球队比赛，然后呢，才慢慢的就是那个尼克松总统呢，就去北京访问，就是跟那个毛泽东啊、周恩来见面，是从那个时候开始的，才慢慢的。北京跟美国建立这个外交关系，然后美国才承认这个中共是代表这个中国的唯一的合法政府。其实它不是合法的，它是暴力革命的，跟台湾不一样的。台湾是民选的，现在啊，所以呢，现在他放这个气球的，就是终结那个有这个可能性了，因为他。这个为什么要放这个气球呢？就是原来他可能就试探一下这个
美国的态度哈，会不会这么强硬呢？可能说是民间的，你不会把它记录吧？为什么要试探呢？因为现在台海就是很可能发生这个战争，习近平想这个打台湾，什么时候打呢？我们不知道啊，可能明天打，下个月打也不知道哈。然后呢，就是他不知道美国会有什么反应。那说布林肯也去准备去访问北京嘛，所以在这个时候呢，他就是试探一下，也是告诉美国了，说如果我要打台湾的话呢，如果你美国要动手要插手要保护台湾，那么我这个中共有这个能力，就是放这个气球，气球也放到美国去啊。如果我要放一个核弹也可以了，就是说给美国看，我中共有这个能力去打美国。就是如果我打台湾，你美国要插手，我就打你美国。有这样的就是暗示吧，有这个暗示中共有这个能力吧哈。但是呢，现在美国把这个气球就是打下来了，那就是给习近平也给他一个颜色，给他一个脸色给他看的，就是我不卖你的账哈，我也肯定你，如果你要打我也跟你打，就是这样了哈。我说的这么简单就说好了哈，我不影响大家，因为我今天这个眼睛呢也不能够太久哈，所以我把这个时间还是让给大家哈。好，谢谢哈，谢谢谢谢谢谢。好，谢谢这个林老师啊。那我们现在请这个台湾的这个李教授啊，李友谭教授，您来分析一下。好，非常好哈。那个林老师，眼睛不舒服，但是刚才已经讲得非常精彩，也给我们大家开了一个头。没错，中共对台的野心从来没有放弃，但是他不是只有对台湾，而是美中争霸，所以台湾的问题，台湾的议题不是台海两岸的问题，而是自由民主阵营跟集权专制在这个世界上竞争无法并存的问题。啊，树欲静风不停，啊，不是任何一方说不要冲突就不会冲突。那中共这一次的这个可遥控的像三辆大巴士一样这么大的一个侦测的卫那个间谍的气球到了美国领空，其实这已经是严格说起来也可以讲说这是一个战争行为的了，因为它不是外太空，你就如果打卫星哈，现在卫星在外太空，那全地球这么绕，大家要公认那是个但那是外太空是一个公领域。但是领空是没有国家，领海领空，哦，都是领地，所以中共这样一个气球啊 ，spy 气球到美国去，事实上已经侵犯了美国的主权。那么在这种目前来讲，主权是一个国家防卫它的最重要一个疆界。那么这种情况之下，美国已经反应了，打下来，再去了解到底是怎么样。所以未来发展会发生什么事情我们不知道，但是美国这件事情给台湾一些启示。首先我们可以看到美国两党政治内部的争执对于内政部分不让，但是对于国际，尤其是对俄罗斯对中国部分，两党立场一致，好吗？这一点提供给台湾一个参考，如果这个气球飘到台湾来，台湾把它打下来，搞不好台湾的两党到底是怎么样态度，搞不好有一党就说不要打下来啦，那没事啊。的确前阵子一两年前就有气球像也是中共的那个去到台湾的这种上空来，那前阵子也有那个无人机到金门上空，那后来台湾也不得已把它打下来。所以呢，这第一点给我们启示，就是民主国家面对外来的这个敌人应该要取得一致的看法，一致的想法。其次美国已经在讲说2027，那刚才林松博士也讲了，那2027那2024也有可能啊。没错，我去年10月份9月底到10月份在
澳洲、纽西兰访问的时候，那边就有人跟我讲说，他们从内部得到的消息，很多高官将沿海的那个房地产卖掉，移转移到内陆去。所以中共内部已经悄悄在准备对台战争。那么这种情况之下呢，纵然没有对台发动武力攻战，那至少啊，认知战随时在进行。那这种情况之下，我有两点提出的看法。好，第一个，台湾如果无法避免战争的话，那么台湾到底要战一次还两次？如果你投降，那未来自由世界还是会来，中共将台湾当作对抗西方的前沿，那台湾可能要战两次啊。所以如果中共 会打台湾的话，那台湾可能无法避免要面对，那就是你到底要战一次还两次？如果你投降或者被中共拿下来，那你可能变成要战两次，下一次变成台湾人要去 跟自由民主国家对战一样。就像第二次大战的时候，台湾人是日本统治下是跟盟军占领就对战的。我小时候我们隔壁有一个未爆弹，那是 美军丢下来的。美国还有当时没有不是选择台湾作为它核子那时候原子弹爆炸的一个基点试点，或者台北很严重了，因为台北是当时是日本统治地方了。所以这个第一点我要特别提出来。第二点就是说，面对中共这种认知战，台湾我赞成台湾有一个战略家叫做这个范畴，他提出来了，台湾应该要主动攻击。什么主动攻击？就是七分攻势，三分守势。既然是认知战，我们应该是这样子。那如果是热战，那当然台湾不能轻启战端，但认知战台湾不能逃避，应该主动应战。所以这一点来讲的话呢，我觉得这一次美国面对对付中共的这个事情，也给台湾一个很大的启示，在主权上，在面对战争的威胁上，是不能有任何模糊空间的，该怎么做就应该怎么做。至于中共的现在发生的那个胡锡进那个事情，我只有一句话，那就是在集权专制统治长期之下产生的道德无底线。那道德无底线之下，就杀头的生意就有人做。所以虽然可能无法找到完全的证据，那跟器官有关系，但是大家都将这个事情指向买卖器官。那我刚才所讲的句话，杀头的生意就是有人敢做。好，那么这一点也是让我们看到集权专制的悲哀啊。那个悲哀就是政府讲什么大家都不信任的啊，政府讲什么大家都不信，背后最后就是人民的生命财产，连生命权，连自己的器官都可能会被变卖。其实这是一个非常悲哀的一个世界，这也是提供给我们大家的思考。中共集权专制不倒，台海战争不可能平息；中共集权专制不倒，中共的人权受害不可能停止。这是我的结论，就是除非中共倒台转型成自由民主，或者台海两岸不可能和平，中国人不可能不受到欺凌，包括这一次胡锡进事件，以后还是会层出不穷的发生。谢谢。这个谢谢这个李老师哈，其实李老师刚才讲的这个两次作战哈，这个两次战争，我觉得确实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一个说法。而且其实在中国大陆来看啊，当时中共拿下中国大陆以后呢，就有过一场无声的战争啊，就也不是叫无声了，不是里边没有战火的战争，它就是政法反革命，就是把原来前政权的支持者，或者说没有被中共洗脑的人，包括很多批评前政府的这些人士，但是跟中共不站在一起的人，杀掉一大批。那么我相信，如果中共真的拿下台湾的话，他这一步就是对人口进行清洗，是肯定要做的。所以台湾人如果要投降的话，你要想好就要对付这一点啊，就包括像这个新疆的这种在教育营的这种形式。好了，现在我们请这个澳洲雪梨大学的冯增义教授啊，冯老师您来做一下评论。好的，就是现在这个气球危机啊，现在是很多人都在评论这个事。他们觉得好奇怪，为什么是现在？原来是讲现在中美关系要缓和下来，
要修补。现在是国务卿布林肯要去中国，甚至于讲是安排好，有可能跟习近平见面。已经摆出这个要双方缓和的姿态，为什么一下子又全部被搅黄了？我想这个是一个对形势的一个误读，才会觉得近期在我的判断里头，这个中美对抗是一个基本格局。双方其实从战略上讲都没有缓和的意愿，他有可能在某些技术层面会做些动作，做一些表演。我想布林肯到中国去，可能也在那之前，有可能我的判断是应该交过一些底盘，一个底牌，就我去以后要讨论的什么问题，而这些问题对习近平对中共都是很棘手的。所以他现在这样的一个气球危机，但有试探美国的底线的这个意图，但是整体上我讲它是一个战略对抗的一个基本态势底下的一个行动，表示中美之间并没有在战略上的缓和，随时都有可能你讲他杀伤走火也好，讲他这个整个失控也好，就是这个，因为双方没有一个不存在一个基本的信任，所以这个是这个矛盾随时都会激发回来。所以说在我来看是一点都不觉得惊喜，就是你是按照一个平常心去理解，这两个国家之间随时都可能爆发冲突特别是大家关注的台海问题。今天讲个小刚兄刚才也讲过，第二个议题就是台湾和在这个中国什么时候会犯台，因为我们已经讲过这个话题讲过很多回，我一直坚持他随时都有可能，因为他已经做好了这个长期做这个准备。你不能用一个民主政府一个理性政府去理解中共，因为他说是没准备好，什么叫没准备好？因为他不存在说准备好什么时候好的事情。他以他角色上讲，就都是这个习近平一个人就会做决定，就跟普京去打乌克兰一样，他头脑发热他就干，或者是任何事情认为他对他有利他就干，所以他这个是一个不能做理性分析的一个状态，就是随时都会做所以现在你讲2024年、2025年、2026、2027，随时都有可能，就是。也是我们一直强调台湾一定要属于高度的戒备状态才少吃一点亏所以这是一个基本态势要理解。然后再讲到这个整个中国的网络上已经纷纷扬扬讨论很久的这个胡鑫宇的事件，这个是刚才有谭兄提到这个事，就是在我看来是这个事件是从我个人去理解是一个非常伤心的事情，就是说中华民族这个民族的道德现在沦落到这种程度，就是去活生生的去把一个好人特别是青少年的器官取下来去卖，然后特别去维持那些高干那些老干部的生命，这是很荒唐很荒谬结论的事。和这样的事情包括以前的法轮功讲了很久，他的活摘器官国际上都摇头不敢相信，但现在你看这个整个小孩的失踪
是不断连续不断的出现，而且是永远不见了。而且现在民间啊，包括他原来的一个啊卫生部的副部长，还有一些啊外科医生都出来证明，他们是一个有一个产业链的操作，就是摘器官是非常非常嚣张的一种行为。除了去啊把那些犯人，有时候像我们以前讲的一个聂树斌的一个案子，就是他一旦发现哪个人正在等个器官，如果他的血型一致，他就不管你什么事，把他弄上来，去制造一个嫌疑犯的可能，就把你非常快速的两三天就判下来，然后就立刻相决。所以现在这样的一个民族走到这个地步，非常恐怖。就是这个，因为他这个不是一个小偷或者个人的行为，他是一个整体的国家行为，一个医生，一个专业队伍，还有这些啊老干部们为了他的生命去要这些器官，就是这个人伦道德基本的这些啊不可思议的彻底的破坏掉，所以这个非常可怕。所以我只是希望总有一个尽头，就是通过这个胡鑫宇事件也好，或者别的事件也好，会激发整个全民觉醒起来，去终结这种悲剧，就是人间的惨剧，就是这些青少年，或者是这些被冤枉的无辜的所谓的犯人，就是把你弄死掉，去要器官，太可怕了。谢谢。谢谢冯老师啊，确实是，其实这个活摘器官这个事情呢，其实从文革时代就已经有实例，也确实可以被证实的。那么从现在来讲呢，也确实中国大陆的成为一个移植器官的大国，很多外国人来这里边可以在一个星期甚至几天之内进行配对，这本身就说用正常社会是不可思议的事情。那好，现在请这个台湾的曾卷元教授啊，曾老师您来分析一下过去一周的时事。好，我想也针对今天两个主题哈，那个别做一点评论。那么第一个呢，关于美国的间谍气球啊的这个问题呢，我这个在台湾我们很多人呢也非常惊讶啊，就是说这个一个热气球啊能够漂洋过海，然后呢穿越好几个国家的领空来到美国的上空，而且呢它还逼近美国重要的国防的阵地美国要把这个间谍气球要把它打落呢，还要考虑到它这个爆破的地点它的那个落地的会不会造成了美国这个人口稠密区的这个灾害。那这个热气球呢，它的这个成本呢其实如果相较于这个庞大的国防的这些这个武器装备的费用来讲，那是这个可以说微乎其微可是呢它所造成的在那个美国这个本土甚至包括加拿大一些重要的一些资讯的这些情报的收集它所发挥的这个功能呢那其实那个它也可能也不下于这个太空卫星那么的功能也那么可能有各自不同的专长的这个领域那所以呢这个所以我们看到就是说美国就这个间谍卫星的这个间谍气球的问题呢他做了这个非常强烈的反应终止了这个可能会借由布林肯访华缓和的这个中美的这种气氛，或
或者借由这个中美的共识的形成呢，对于俄乌战争啊，中国跟俄国的这个角色、啊、有所抑制，这方面的这个接下来这些进展呢，可能因为这个事件呢稍微有所啊推迟啊，那我是希望是说这个间谍气球的这个问题呢，只是一个小，只是一个小的一个波折，不要影响到说整个接下来啊中美啊这个布林肯啊。这个访华哈、啊，接下来这些啊规划，我觉得这个对话还是非常重要的啊，因为他美国必须要当面啊来警告这个啊中共高层啊，他们在美国对于这个啊中共的这个军事的威胁啊，他的在意啊，然后呢这个也要求啊中共来承担啊大国的一个责任。及早结束啊，对于啊全球秩序啊，啊影响很深远的这个俄乌战争啊，所以我想这部分，当然是希望说这个事件呢、啊、不要有太大的影响啊。不过我想这个中共它的这个军事的这个扩张的问题呢，我想也借由这一次的事件，让美国人警觉啊，这个中共的这个低空的这个气球呢，已经到了美国上空啊，所以。可以想见，就是说这种无形的战争呢啊，它其实早就在进行啊，特别在那个情报战啊，或者是认知战呢 啊法律战呢、外交战等等这各方面呢，其实早就如火如荼的在进行。那美国的这个最近啊这个亚太地区的这个军事首长啊。这个戴维斯最近访台啊，那么也提到2027年啊，按照美国的情报啊，这个解放军会侵台的这个问题，那这个当然也是引起啊台湾现在最近很多的这方面的讨论啊，所以呢最近啊这个像台湾的整个国防战略怎么样去规划的问题呢，现在也成为一个在台湾国内现在非常热门的议题啊，前参谋总长啊李喜明教授，他现在是政大的教授啊，兼任教授，那么他就提到那个他的一个很重要观点，现在也在美国跟台湾之间啊引起热议啊，他叫做这个整体防卫构想啊，叫 overall defense concept 啊，叫 ODC。这个概念啊，那现在也是成为一个专有名词啊，最近讨论很多。我稍微介绍一下，就是说他谈的什么概念呢？啊，就是这个从俄乌战争呢、啊、发现什么？发现无人机啊，还有这个刺针啊、飞弹啊等等这些啊这些成本不高啊这些武器呢啊，它的这种穿透的这个能力啊其实是远超乎啊我们过去的这个认知啊。那么这个因为它的这个体积小，然后呢机动性高啊，所以也不是这个大型的这个雷达哈、啊、那么过去所主要侦测的对象啊，所以呢它在这一次的俄乌战争当中啊屡屡这个发挥奇功，那所以呢这个那个当中啊这个无人机呢，其实现在是台湾这个发展国防科技发展的一个重点，过去呢主要在商业的运用，那么这一次呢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这个台湾的无人机啊那个出口啊很多是从波兰啊进入到乌克兰啊，那所以这一波呢台湾无人机的这个市场，特别从现在一下子跨到那个军用的这个市场啊被打开，那所以呢这个国内啊在开始重视这个问题。那当然也包括就是说我们之前节目其实提到的台湾的这个民防啊，这个现在李喜明的概念当中称为这个国土防卫部队啊，就是后备军人啊，或者是民兵啊，民防呢这个如何啊去整顿的问题啊，因为你这个战争呢、啊、不能只靠正规军，你这个这个民防啊这个方面呢要发挥它的作用，那如果说呢
现代的这种这个所谓的整体的防卫概念呢之下，像这种低成本的相对来讲低成本的无人机自程飞弹，还有像那个曹新成在提倡了这个这个民兵啊，他一种自卫的这种能力的这种提高训练黑熊学院的这方面的训练，那也可以就是说使得这个本来在台湾的国防这个法制上面本来就是这个国民有这个服兵的义务嘛，反正就全民皆兵但是呢这个大家都是在那退伍之后就松弛掉了因为太平日子过惯了，所以呢这个民间的这种备战的意识其实是不够的那所以呢我觉得2027年这个像解放军可能攻台的这样一个讯息出来呢这个倒是让台湾大家这个加紧发条这个上紧发条那个现在开始就是说怎么去思考这个台湾的整体的这个备战的这些规划那我觉得这一点呢虽然是一个警语的那我觉得这个的确这个声音我们台湾的政府或者是这个民间社会多少都有听进来了也开始重视这个问题，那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这个以台湾目前来讲的科技的这个能力要进行这个把台湾作为一个本土的这种民兵社区性的这种这个防卫呢只要大家这个组织起来我觉得中共如果要清台，他这方面大家要付出很大因为台湾毕竟那个我们都是这个基本上西岸都是都市丛林都是水泥丛林那个在要进行这个占领呢，其实并不容易然后台湾的这个防御的武器也很厉害那另外呢但这个李喜明最近的这方面讨论呢，也有一些不同的意见就是说现在之前台湾的整个国防的规划呢，是放在像陈水扁的时代是强调决战境外或者是长城的这个就是说救援打击，也就是说呢发展台湾的长城飞弹然后来攻击中国大陆这个重点的这个这个政治经济军事的这个中心产生一个强大的吓阻作用因为这个你只要任何一个飞弹打到，举例来讲，任何飞弹打到上海，那整个中国的这个经济就垮了那最近台湾一个网红一个女孩子呢那突然也冒出来这个也谈国防问题她说依照她的这个观察跟她经验她发现什么？她发现说其实把那个宁波这一带封锁住呢整个中国大陆的这个南北的航运那个还有海陆的这个这个航运呢就整个就瘫痪了所以呢这个重点打击其实也可以产生这个强大的吓阻作用，所以我觉得这方面就是说台湾的这些国防的观念国防的知识利用现在这种两岸的这种形势呢，其实多让台湾人民呢这个时候多多的补课复习然后充实这方面的薪资加强这方面的一种国民全民国防的一种精神武装，我觉得这点也蛮重要的。不过我最后要谈一点，就是说我们这个节目谈的这议题呢，正好是什么？正好是这个李喜明的整体防卫构想当中我觉得比较缺乏的就是说他参谋总长他谈的都是一个有形战力对于无形的战力这方面谈的比较少但是呢我们要知道，就是说这个心理作战或者过去台湾讲的政治作战那中共讲的统一战线工作，那个其实这方面其实蛮重要的怎么样让那个因为什么？因为李喜明谈他很强调一个概念，就是说以台湾的这个军力他不认为有能力反攻大陆，所以能够把台湾守护好这个就是这个就阿弥陀佛了那所以呢，现在进步呢，怎么样这个让中共产生变化呢？这个并不是在他的整体
这个国防的这个构想当中啊，他的范围，他所思考范围之内。可是呢，对于我们希望这个能够促成中国民主化的人来说啊，那个部分呢，是我们更要关心的。所以呢，怎么样透过这个台湾坚强的这个防卫，还有重点的打击能力呢？啊，来牵制中共的这个对台湾的军事行动。另外呢，透过我们的这个反认知作战啊，或者台湾的政治作战呢，啊，把这个中国民主化的相关的这些观念啊，那么送进中国大陆。一旦呢，这个中国大陆发生啊这个变政治发生变化的时候呢，他当中的抗议派呢，他就可以拿这个中国民主化呢作为他啊这个政权呢，夺取政权的正当性的政治正当性的基础啊。我们当去创造这样一种机会啊，把这个成为一个啊，就是未来呢啊，这个中国呢啊，他要这个进行这个转型的时候啊，最具有政治正当性的这个啊主张，就是民主化，走宪政啊，是宪政主义的宪政啊，不是习近平啊习思想的那个啊以宪治国啊。所以我觉得这方面呢的观念的这个提倡，我觉得这个有机会哈，我也希望说，哎，我们可以多多啊，这个跟现在台湾的这个民营社会在谈这个国防的问题呢，可以再结合来看啊，就是说啊，因为这个在中国的历史上，我常常会想到，那么当年那个国民革命军呢，从广东黄埔一个地方啊，能够去挑战这个北洋啊，北洋的这个政权啊，那个当时的这个武力来讲，但虽然有这个当时苏俄的这个啊军事的支援啊。那情况跟现在台湾有点类似啊，就是这个军力相比之下比较小啊，但是他当然有一个有一个外来的这个军事的这个后盾，军事的支援啊。那可是呢，真正要决胜的啊，并不是当年国民革命军，不是因为苏联的支援，苏俄的支援，而是什么？他的那个相在当时中国的这个民心之下呢，他的那个形象啊，比那个。可能比张作霖啊，这个北洋军呢 这个安国军呢还要好啊。那所以呢，就是说这种这个政治作战啊，反政治作战的这个观念呢，我觉得可能是接下来哈，我是希望说啊，我们有更多这方面讨论啊，然后呢，让他也未来成为啊，像台湾现在所正在热议当中的啊，这个怎么样以小制大哈，这个吓阻作战，吓阻啊防卫啊。之外呢，另外一个重要的一个议题啊，那我这个是这是第一点。那第二点就是说呢，胡鑫宇的这个事件呢，现在看起来我到底是不是跟那个这个器官的这个摘取啊，是不是直接相关？当然还要有待于啊这个进一步的这个调查，也许这个调查永远也无法真相大白。因为这个中共官方的现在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事情拖了那么久哈，然后那个各界本来是那个江西地方的事情，现在变成全世界都知道，全球哗然了。那这个表示什么？表示这个江西或者是中共他们官方的这些说法，这个无法取信于国内跟海外的这个舆论。那表示什么？其实这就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象征征兆了，应该说一个重要征兆，就是中共的这个官方的公信力很差啊，几乎荡然无存啊，所以他怎么说呢？人家都不相信啊，所以这个部分呢，我觉得这反映了什么？就是说其实中国大陆的民众啊，民间呢 他有他自己心生他一定的判断啊，这个情况很类似什么？很类似过去啊，台湾在这个戒严时期啊，那个台湾当时所谓的有限多元啊，那个戒严时期呢，当时的这个台湾民间呢、啊，在看那个报纸啊，或看那个听啊政府的政令宣传的时候啊，半信半疑，有时候会倒过来看，然后呢，那个会有他自己啊，在民间啊，串流的浮流的那个资讯的这种交换啊，它会有它形成它一套观念啊。那这种资讯的这种交换系统，它其实慢慢会形成一种对抗官方说法、官方意识形态一种民间的一种资讯这些网络啊。我觉得那个中国大陆来讲，这个
这个媒体科技的这个进步的情况啊，然后再加上那个普遍呢、啊，就是说这个民众的教育程度高啊，这个只要他们对于这个资讯的掌握啊，不要受到蒙蔽啊，然后呢有更多可以这个思考的一种机会啊，我相信在那个所谓的官方说法呢这个或者这个习思想呢。那个在这个民众的人民的自主的判断当中那个要透过这套意识形态来对人民进行洗脑我觉得这样一种幻想呢可能这个不太可能实现那当然这个就需要有一个客观的一种条件我认为正在形成当中现在缺乏就是这个未来有类似像白纸运动、白纸革命那样再进一步去挑战中共官方的这个说法那么再次的唤醒这个民众的这个判断跟自觉觉醒所以我想这个类似像我们的节目不断的提供各种讯息，那么到中国大陆内部，你就可以发挥那样的作用谢谢。好，谢谢这个曾老师讲的非常好，特别是这个专制政权都是有一个相似的地方，对信息封锁，然后最后呢公信力这个彻底破灭。还有一个说关于这个台湾它要备，就是说备战才能够止战，而且呢特别是在台湾就跟中国大陆来对比这个体量，现在悬殊的时候你必须以改变对方才能够最后取得这个安全。其实呢关于武力攻台呢，当然中国大陆有不同的，就民众里边有不同想，也受中共洗脑的，当然也只容许在这个中共只允许出现的这种声音，就是要统一台湾武力这个拿下台湾。那么还有，其实我接触的很多人，中国大陆好多的朋友，其实对这个中共这个武力攻台这非常不以为然，但是还有其中有另外一小部分人呢，也非常反共的，他们希望这个发生战争，为什么呢？他们觉得一发生战争，中共马上倒台。所以我觉得就是说这个也是一个什么，就是说可以看到这个中共大，就是中共这个大陆的这个民众的这些想法。所以我觉得就是说台湾在对中国大陆进行民主化的宣传等等这方面呢，其实对保护自己也是非常这个有用的。好了，现在我们请这个苏大姐这个苏世英老师，您来分析一下这个过去一周的新闻。好，刚刚讲到有些人确实是也是很希望就是说两岸赶快开打，就像我们刚刚那个林松博士他们有一群这个香港人确实是这么想。为什么呢？一开打中共一定就会解体了解体了才能够释放香港那我先来说这个间谍气球这件事情我觉得这一次的这个间谍气球的事情最大的输家其实是中共那当然这个拜登我觉得没什么讨到什么好处了，他的民调不会因此上升了，因为我们看到昨天前天因为美国的这个舆论已经耐不住了那个川普都直接讲打下来那所以美国舆论已经沸腾了，所以其实是对这个拜登是实在是不利的那我们就而且这一次呢我觉得对大家比较这个起码对我我觉得非常诧异，就是说哇，原来中共的这个间谍气球不是只有这一次，它是经常放出来，它是三不五时它就放一些，因为它成本不高，大概听说大概就是说$10,000左右那他一方面他做这种尝试呢，因为你美国没错，我们今天看到美国把它打下来很容易但是他花的成本你看他要 F-22 的这个飞机在那个从那边过，然后再去发射这个导弹飞弹把它打下来，这样才那个整个的准备还有他的观察等等，他要花的成本其实是不小的。那这个是不是中共的阴谋吗？这个很难说了，就像这个共机一天到晚扰台，
那虽然是说他没怎么样，可是你台湾整个军方你要花着成本，你就是要在那边等待，然后同时呢那个上紧发条很那个紧密的就是盯着去驱离，随时就要这个空军就要升空去驱离等等，也有它的成本哦。那当然也有这个军事专家在分析了，分析这个中共为什么要发这个间谍气球啊？虽然他们其实二战的时候也发过啊，那平常也有发过啊，那只是我们不知道。那但是这个为什么他要发？甚至有人讲，他说他比这个，其实中共自己也有发卫星嘛，卫星是在外太空，他其实这个间谍气球的功能是比不上这个卫星的。所以他为什么还要做这种动作啊？那这个动作当然很简单，成本也比较少，然后可以达到某一种什么秀的功能还是怎么样吧？啊，那我们看到这个昨天前天啊，这个消息是为什么会曝光呢？其实美国这个军情系统早就已经发现了，它发射出来它的轨道什么什么。国防系统啊，还有这个军情系统已经知道了，已经掌握了，但是他们没有发布出来，发布的是什么？被一个民间他在民用的这个航空，就是航空公司在飞机上，他发现了，然后哎，怎么那边有一个，他就把它照相下来，发给美国的媒体，所以这个媒体曝光了以后呢，哇，群起哗然，大家才那个，哎，兴奋的，就是说。这个美国的舆论当然是非常非常生气，但是中国的小粉红是非常的兴奋，甚至于还讲，哎，美国有没有能力打下来啊，是个问题啊。小粉红一直在这边吹牛吹那个，因为以前类似这样子的气球飞过来，这种间谍侦察性气球啊，那它的功能不是很大，那然后呢那个美国军方也有它反制的功能，那就有人问，就有记者问这个美国国防部说，你们为什么都不打？以前呢也没有被发现的时候你们也不打啊。他们就说啊他有喷一个什么什么物啊，他就可以让他不能侦测到啊什么什么的，都是美国军方的说法啦，到底准不准我们也不知道了。但是就说美国国防部不认为有太大的严重性，他最主要为什么不公布，他说我们可以做反侦查、哦、那这个我想他这个是整个美国为什么不把它打下来的这个原因、哦、那但是那个这件事情呢，你却可以让这个小粉红已经在那边啊大肆宣扬，然后大肆这个也是一种心理的威吓作用啊。那你们那个当然这次今天就把它打下来，因为美国这个毕竟是民主国家，这个拜登也抗不住这个舆论的这个批评嘛啊。那但是真的去查了一下，这当然不是所谓的民用的，像这个中共官方的辩称的那样子，因为他有人查出来，他这个间谍气球它的制造公司就是中共军方的下属单位，所以这个很显然根本就是中共的那个军用的这个侦察的用途的嘛啊。那但是为什么啊，就说这个我们也知道这个台湾这边啊，台湾的国防单位也跟美国的国防单位其实是一样的，都传统的官位观念就是认为啊，军事机密你不要报啦，我当记者那么久了，所以碰到只要是军方的消息一律用这种态度，啊，不要报道啦，这个没什么啦啊，都不讲。所以你看气球这么多他都不讲，像那个上一次那个无人机也是啊，那无人机从这个中共的无人机从厦门那边飞到这个金门，然后那个金门的这个国军啊拿石头丢，对不对，就造成怎么是去把它披露的，中国小粉红啊，小粉红拼命就把它登出来，然后嘲笑你国军啊，你只会用石头来丢，但是会不会影响台湾的民心呢？会，因为台湾的人有的这种军事知识比较不够的人呢，他就会受到影响，他认为台湾是
远远军力敌不过中共的，这个就是国防单位啊，不管美国或是台湾呢，他们不公布原因的原因的是害处啊。虽然他们的理由是说，哎，我们同时在我们都有掌握，我们都有掌握，同时我们在做反侦查啊。那但是你的坏处就是说，你让这个认知作战，你就影响到很多的民心士气，然后让这个小粉红一直在那边吹，就像最近那个小粉红又在那边吹，他做了一个说他们的歼二十那个是逆中的那个战机，他说哎，歼二十跟这个美国的 F-35 已经在这个对峙了，然后哎，他说他们都已经飞到看到台湾的中央山脉，台湾的所有一切都被他们侦察到了，哇，这个影响会影响台湾的士气，会影响的。那但是事实上根本没这回事，台湾的国防部老早就已经侦察到了所有的歼二十在哪里，全部掌握，但是不讲啊，那不讲。所以我认为啊，不管是美国还是美国要汲取这样的教训了、啊。你不讲，你一直不讲，到头来你说这个拜登政府现在被骂个半死啊。那共和党昨天这个群情哗然，连川普都讲话了。那这种事情，大家不是笑你这个拜登太懦弱吗？你怎么不打下来？像上一次金门的那个无人机，不是打下来，打了一两架下来，他就自动他就不敢来了嘛啊。所以我觉得这个台湾也要从这件事情汲取教训，不打你无法制止他。我们再看他这个今天打下来以后，哎，中共的说法是什么？他就讲说，哎呀，他本来我们大家都已经知道，这个这个布林肯今天就要去这个中国访问了，要访华了。哎，他现在这个中共就说了。哎，我们都没有讲说他要来啊，我们这个事情是没确定的，连这个事情他就去否认。然后他说，哎呀，这个美国小题大做，把一个民用的机器，他一直在那边，那个小粉红又在那边嚣张，又在，这个就是认知战，认知战。所以我认为啊，两岸战争啊，是随时有可能这个发生。前面大家专家也分析的很多了啊，那但是我觉得在什么时候打，这个等等这些事情啊，更重要是说台湾准备好了没有？我相信美国是准备了啊，做了很多的备战，而且美国也在这个去年就是台湾九合一的选举，这个执政党大败之后，我觉得美国有比较警觉，所以我们看到美国不断的现在不断的丢一些军事的这些消息出来，刺激一下台湾的民众啊，让民众去更加了解，不要像这个很麻木一样，都不太关心这些事情啊。你现在从他放出兵推的消息也是他放的嘛，那一大堆事情这样子连续过来，然后他的军方不断的讲2027年或是25年等等，这个都美国他们会故意去放一些这种消息，让台湾呢提高一下警觉啊。但台湾当然政府是有在警觉，但是民间这个步调是还没有赶得上，我觉得是必须要更加加强，而且国防部应该要改变，这个军方跟国防部应该改变以前的态度了，尤其从这一次的这个气球事件啊，我们就已经知道你一味的什么东西都不公布其实并不是好事。然后另外讲到这个胡鑫宇事件呢，我们发现呢，没有错，这个中国就根本都是器官移植的大国，所有的人啊，这个年纪大的人都知道，你需要做器官移植，你最好的你就找中国嘛，你就先去中国，你有一些关系你就讲，就等啊，等器官。我想台湾人很多都知道，上一次还有人在讲说那个什么台北市长现在柯文哲，他曾经就他是说他不知情，他不知道那个是不是器官哪里来的，他说他会没有去问，但是他有参与到这种手术，因为中国就是大国嘛。原来有一个统计啊，在以前呢，这个专门做器官移植可以做器官移植的医院呢，好像只有100多家吧，现在这个
这几年增加到1000多家，哎，中国尤其你说什么武汉那个地方，现在你看这个什么山西什么这些也都有了啊。所以我们发现他既然他敢承诺，医院敢承诺说我一定给你做这个手术啊，你有这个需要，那好，他就要去找，他主动去找。实际上你说为什么常常有这个年轻小孩失踪的这种问题啊，很可能极可能跟这个事情就是有关联。因为你如何去满足1000多家医院他等候器官的这些病人，你如何去满足呢？你如果不能满足，人家以后就不来了嘛。那他一定要去满足，他的满足除了说从囚犯来以外，他就是去找那种很容易他 去搞失踪嘛，把小孩子搞失踪，来弄那个器官弄了以后，就搞像胡鑫宇这样子的事情嘛。那你怎么去收拾？在中国是你找不到真相的，就像铁链女一样，你找不到真相的了。这个社会是确实是很可悲了，啊，但是你能够防的也只能够说啊，大家越来越多人越知道这件事情。以前我们确实我们半信半疑，听了法轮功讲了那么久，我们半信半疑。你后来你尤其这一次的胡鑫宇事件，你更加证实了。要不然的话，你说拿什么东西来喂这些医院啊？有那么多器官吗？那你如果不在那边一直拼命在那边打广告说啊，你要器官你到我们这边来没问题，我一定会供应你。所有在台湾的这些这个需要换器官的这些病人也都知道你要去哪里，中国。所以为什么会这样子呢？你套起来你就知道说这是多么可悲的一件事情。好，谢谢，我今天就说到这里。确实这个中国大陆的其实这个器官活摘的问题，其实有一个很有什么的证据，就是大家知道当初的重庆薄熙来事件的主角之一王立军，他从一个片警这个成长起来的，最后居然是器官移植方面的一些东西的专家，还出书，就是他一个公安的人员。所以从这里可以看出，就是公安跟这个行业之间的关系多么密切。所以现在为什么大家对公安最后做出的关于这个胡鑫宇的结论不服，也是这个也重要原因。好了，现在我们时间已经到了哈，我们就请各位嘉宾呢用各自用几句话来对今天的这个一些话题呢做一个回顾总结或者回应。那么先请，因为现在这个林老师已经离开了哈，他因为这个我们就请李老师来先说一下。刚才林松博士有提到说那个元宵节啊讲笑话说搞笑说如果那个气球是庆祝美国人元宵节那很好玩。今天是元宵节，现在我在台中陪我年迈的父母亲，他们都90几岁了过元宵节。我就想到说中国人对明月有特殊的偏好，特殊的感情。苏东坡曾经讲过一句话，为江上之清风与山间之明月，而得之而为声，沐浴之而成色，啊，大自然无尽藏，为无与伦之所共事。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天下如果熙熙攘攘都是为了名跟利，那么就会争权夺利。那么世界上有一种东西是取之不尽用之不竭，那就是江上之清风与山间之明月。我多么期望多么期待中国人跟美国人共同可以看到明月，台湾人跟中国人也可以共同看到明月，可以千里共婵娟，啊，不必，啊，共看明月应垂泪。现在胡鑫宇已经看不到元宵节的明月了，我们也希望未来不要有任何的战乱，让一些人连想看到元宵节的明月、中秋节的明月都看不到。中国人不是喜欢强调团圆吗？圆吗？何必剑拔弩张？何必用侦探气球到美国去测试人家的反应？何必常常用飞机绕台，用
飞弹试射来威胁台湾。啊，这是我今天元宵节我做了一个感慨的发言，谢谢。谢谢于老师哈，这也提醒我了。其实一开始我应该先大家这个观众和各位嘉宾先说声这个元宵节愉快哈，元宵快乐。好，现在请这个冯老师来做个总结。冯老师开开话筒。过年过节美好，过年过节这个美好愿望很当然很好，但是现在我们中国海洋就有一句另外一句话是幸福不死，罹难未雨。现在是说世界上有这么几个专制独裁政权，就是习近平的中共、普京的俄罗斯、伊朗的哈梅内伊，还有这个朝鲜的北朝鲜的金正日，就是这样的这个政权，他整天胡作非为是现在应该讲是人神共愤，总是希望如果是有美好是。希望的话就是 要找到办法让这些政权尽快消失，让这个世界能够安宁。对，谢谢冯老师啊，这个就希望这个习近平政权也尽快的消失。好，我们请这个曾老师您来做个总结。对，今天是元宵节哈，这个是这个祝福啊，团圆啊，圆满啊，这个日子啊，那个我也准备了这个汤圆呢，准备啊，等一下节目结束后啊，大吃一顿。那个这是一个美好的一个节日啊，但是我们在谈一个战争的议题，然后的战争议题呢，又和两岸的中国人都有关啊。可能也包括这个世界的和平啊，那这个说实在啊，这个是蛮煞风景的啊的这个议题啊，那这个也让我们警觉到啊，这个如果啊我们未来年年啊都有一个美好的元宵节啊，大家一起共同度过啊，那我们应该人类啊或者两岸的华人呢，应该共同分享这些美好的价值啊，美好的愿望啊，我们是这样深深的期待啊，谢谢。好，谢谢曾老师啊，现在请那个苏大姐、苏老师您来做个总结。祝大家这个元宵节快乐，所谓这个千里共婵娟啊，这个希望我们不只是共同一起分享这个月亮，希望我们共同分享一些正确的资讯。尤其在这个中共还有这些邪恶轴心国不断的在做这种资讯战、这个认知战的时候呢，我们可以把正确的而且真实的现象的这些资讯呢发给更多人去共享，大家共享正确的资讯，这个才是最佳的避战的方法。好，这就是我的意见。好啊，谢谢这个各位嘉宾啊，这个希望我们能够年年都有这个和平啊圆满的这个元宵节。那么也就是要保证这一点呢，就必须所有的这种专制政权能够尽快的垮台。好了，这个谢谢大家，我们今天节目呢就到此结束。各位观众喜欢我们的节目呢，请订阅哈、我们的这个频道啊，这个大家再见。好，谢谢，再见。